为了抢一位歌星，都差点要引发外交风波了。像泰国、菲律宾最近都在说新加坡，你凭什么垄断霉霉在东南亚的演唱会啊？因为最近新加坡邀请了国际巨星霉霉，连续开了6场演唱会，每一场的政府补贴给她300万美元，而6场演唱会就一共补贴了1800万美元。而且呢，新加坡政府还免费提供国家体育馆给她用，而结果呢，演唱会30多万张门票是一抢而光，二手的 VIP 票炒到了1万多美元，有一些豪华酒店推出的演唱会套餐价格超过26万人民币，都很快售罄了，数万游客因此涌入到新加坡，从亚洲其他国家飞往新加坡的航班成了霉霉粉丝的专机了。某家国际机构测算，假如有70%的观众是从国外飞来的话，那霉霉给新加坡能够带来至少5亿以上新币的收入，超过25亿人民币了，这简直堪比一次小型奥运会呀！而新加坡政府的神操作也让我们开了眼界了。原来政府的招商引资可以如此的新潮时尚吗？原来公款消费可以如此的喜闻乐见。一个国家为了拉动经济，居然可以为一位歌手投入如此巨大的资源。泰国总理看了之后呢，酸溜溜地说：“早知如此，我砸锅卖铁邀请霉霉来。只可惜啊，新加坡这回给霉霉要的唯一条件就是巡演东南亚，是吧？只能选新加坡这一个地方。”新加坡的国土面积只有北京的1/10，但人家这回把霉霉给承包了，咱们整个东南亚只能眼睁睁地看着新加坡数钱。2023年的时候，霉霉美国巡演拉动了消费46亿美元，在举办演唱会的时候呢，有一些城镇增加了95%的收入。有机构测算说，如果霉霉是一个经济体的话，那它的经济规模超过世界上50个国家了。既然新加坡的弹丸之地都能搞上6场演唱会，那咱们这么多的大城市，是不是也能把它请过来搞上个16场呢？那得来多少人挣多少钱呢？要说起来，这个演唱会对经济的拉动确实挺强的。去年夏天，周杰伦海口4场演唱会给海口创造了旅游收入9亿多，比当地5一假期的旅游收入还要多出1个亿。但是话说回来，这回呢，霉霉是从曼谷、还有中国澳门、中国香港以及新加坡的 PK 中选出的新加坡，因为新加坡给的条件实在是太诱人了。那我们有没有可能复制呢？确实不容易。首先啊，新加坡这回是政府带队洽谈，提供各种的公共资源，而国内演唱会呢，咱们基本上都是私人公司投资的，实力上无法相提并论。第二，霉霉出场费非常的高，需要8万人以上的场馆才能回本，而国内合适的场地就不太多。还有第三，国内不允许有延伸舞台、大道具、烟花火焰什么的，但这回的巡演舞台几乎延伸到了场馆的一半了，国内消防肯定很难批准。还有第四，这回霉霉演出时长接近4个小时，国内呢一般只允许2个半小时，更不用说海外明星来演出的话，也会有很多繁杂的规定。所以说呢，如果想要请他来拉动消费的话，真得突破不少规定了。但是细想想，最近其实我们也挺拼的，光是为了吸引外国游客，新政策就出了不少，比如说多国免签，还有开通网上支付、挂外国信用卡等等。但是目前来看，这些措施的效果都比较的温和。那么看了新加坡的玩法之后，咱们是不是也可以更加大胆一些呢？霉霉在2023年打败了 ChatGPT 之父奥特曼，被评为了《时代》杂志年度人物。哈佛大学还专门开了一门课程来研究霉霉经济学。人们呢总是愿意为自己喜欢的人和故事买单，无论他的起点有多么的平凡。来自陕西农村的董宇辉成为了国内带货第一人，而来自美国宾州农村的霉霉成为了全球最有超能力的明星。看来流量才是拉动消费的密码呀！有没有想过 ，Sora 的诞生对咱们来说其实也是一件挺可怕的事情？什么是 Sora 呢？说它是一个视频生成模型，有点矮化它了。它其实是创造了一个数字孪生世界。东京的街头漫天飘雪，却樱花盛开。在这种真实世界里难以见到的场景 ，Sora 的世界里面可以独享。它非常像是咱们人类做梦，我们会梦到各种奇怪的东西，而我们的梦所依据的是我们在日常生活中所看到的事物。而 Sora 的工作原理呢，就像是做梦的时候，人类在大脑中去塑造一些场景的过程。它不需要像传统视频制作那样 3D 建模，然后一帧一帧的费劲的渲染。 Sora 就是学习训练，然后发挥创造。而且呢， Sora 已经对人类的物理规律有了很深的理解了，比如说摩擦是如何产生的，篮球是如何打出抛物线的等等。但是呢，他的理解也还有一些死角，比如说在这个视频中，老奶奶惟妙惟肖的吹蜡烛，表情真的是极其的逼真，但是这个蜡烛上的火苗竟然毫无反应。不过这也不是什么大问题啊，以目前 AI 的学习能力，突破这些恐怕也不需要太长的时间。
那目前这个 Sora 呢，只邀请了部分的测试者进行体验，还不能公开使用。而按照某些行业大佬的说法， Sora 的诞生意味着通用人工智能的实现可能从10年缩短至1-2年。所以呢，看起来我们之前真的是大幅的低估了 AI 学习和进步的速度了。但问题在于，随着 AI 技术的发展，这种生成式视频是越来越难与真实视频进行区分了，这很可能会引发一些伦理和社会问题。像前不久美国超级巨星霉霉的不雅照在各个平台疯狂的流传，最后呢证明这就是 AI 生成的，一下子把 AI 的伦理问题摆到了台面上。想象一下，如果真的可以随意生成视频，那是不是就可以恶搞甚至是羞辱那些你不喜欢的人呢？如果 AI 技术大幅跑到了伦理和法律的前面，那么技术带来的可不一定都是人类的祝福了呀。但不管怎么说，Sora 确实让我们见识到了最新的 AI 技术的颠覆性，也让我们知道了我们跟美国 AI 之间的差距。其实在 GPT 出现之后呢，我们在大模型领域里面是紧追猛赶，资本在各种的砸钱，股市在热炒各种相关的概念股，但始终却没有砸出一个代表性的应用，而行业的发展现在也出现了降温的迹象。实际上我们可能真的得面对一个残酷的现实了，那就是像 AI 这样的硬科技光靠钞票和决心是砸不出来的，他所需要的是一种叫做极度追求兴趣、敢于挑战权威的创新土壤。这事儿呢，再仔细想一想，确实有点可怕呀。在我们的孩子们疯狂小镇做题家的时候，人家的小马斯克、小乔布斯们正在大大小小的车库里面疯狂搞事情，什么寒假作业，他们压根儿就没有。国企当二道贩子，坐地收钱；民企当傻小子，吃国企剩饭。一月份刚卸任了北大国家发展研究院院长，二月份姚洋教授就捅破了一个马蜂窝。这两天在一次媒体的访谈中，姚洋说许多国企当二道贩子，拿了项目不干活，转包给民企，坐地收7%的手续费。姚洋这一番话立刻引发了共鸣，有网友诉苦说7%那是非常良心的价格了，实际的情况大多数都是10%到15%了，个别还有20%的。想想真是挺离谱的，什么项目先给出去20%还能挣钱呢？同时民企拿到这种二手工程项目，预算很紧的情况下，他会不会偷工减料？会不会拖欠农民工大哥的工资？或者说是干脆最后赔本赚吆喝呢？要说这市场经济，一个愿打一个愿挨，又没有刀架你脖子上，民企干嘛非要接这口饭呢？姚洋的解释是，民企没法跟国企直接竞争，因为人家不带你玩。一方面呢，有很多的地方为了免责或者说是规避责任，只把项目交给国企，就算民企的报价更低，但人家不用你。另一方面呢，银行也是亲疏有别，相比民企更愿意贷款给国企。那有些网友还补充说，有一些小地方的建筑行业，民企连资质都拿不到，有资格证的不干活，干活的没资格证，民企想要吃这碗饭的话，就得先抱国企的大粗腿。而且有时候呢，民企也拿不到银行的贷款，还得自己先垫资。想想民企假如拿到了一个100万的项目，先给国企钱，然后呢再把税收各种招待费除掉，成本直接干走30-40万，最后如果还能剩下5%的利润，恐怕都是谢天谢地了。万一再遇到结款拖延什么的，那不就更惨了吗？有人说了，其实以前呢也是让民企参与的，但肯定是这期间呢产生了各种腐败内幕交易，所以呢只好两害相权取其轻。但是国企转包给民企，这个转包过程难道就是干干净净的吗？或许惩治腐败还是需要加强监管和提高透明度，而不是简单粗暴的一棍子打死啊。再仔细想一想，因为一些地方怕承担责任，让国企和民企成为了这样的关系，这难道不是浪费了社会资源，破坏了公平竞争吗？决策层一直在不断地强调，咱们要优化民营经济的发展环境，解决民营企业的发展困难，提振民营企业的发展信心。我想正是因为这样，姚洋教授才会勇敢地替民营经济说句良心话。他说，这不是我们对于民营企业的政策有什么变化，而是下面执行的问题。大企业接项目再分包给一些小企业，这样的分工很正常，但这种分工应该是市场化的，看的应该是实力、规模、盈利能力，而不是身份。如果一开始就是身份决定一切，那这个经不就念歪了吗？
印度赚钱印度花，一分别想带回家。专坑外资60年的印度又出黑手，以声称合法的方式没收了小米集团550亿卢比的存款，大约折合人民币48亿。雷军真的是欲哭无泪啊，在印度辛苦干了7-8年，一夜回到解放前，这么多年的心血直接打了水漂。而且呢，不光是小米，可以说几乎所有的国际巨头都被坑过，反正谁要是敢在印度投资，就通通被他熬成药渣。以至于现在印度还有另外一个外号，就叫做外资坟墓。那么小米的这550亿存款怎么就被印度给合法没收了呢？这个事儿得从去年4月份说起。当时呢，印度以小米洗钱为理由冻结了它存在印度的550亿卢比的存款，说小米洗钱得有证据吧。印度的说法是，你口头上说是要支付版权费，实际上是非法汇款给了外国企业。那小米当然不认可，就辩解说这个确实是付给高通的专利和授权费用，并且也上诉了。本来呢，大家还以为小米怎么说在印度也这么大的市场规模了，建了工厂交了税，还给提供了20000多个就业岗位，再加上这个理由也很正当呀，应该能把这钱要回来吧。但是呢，没想到印度法院最终还是驳回了小米的上诉。其实呢，早在去年1月份的时候，印度已经给小米开了64亿卢比的天价税单了，这笔钱呢，大约相当于5.6亿元人民币。那么再加上这回，印度一共从小米上刮走了50多亿人民币了，甚至呢，这个数字可能会超过了这些年小米在印度的利润总和。而小米也因为资金被冻结，元气大伤，在印度的市场份额从30%跌到了15%左右，现在只排名到第4了。要说起来，对于外资养肥了就杀，可以说是印度一贯的套路了。他也不是说针对谁，而是谁都坑。像2019年3月份，印度就对肯德基的一个快餐店罚了5000卢比，这钱虽然不多啊，大概就折合人民币400多块钱。但问题是呢，理由是说这个肯德基的食品里面有猪肉成分，这不尊重印度境内的穆斯林。而同样就在2个月以前，同一家店啊，被印度政府又以食品中含有牛肉侮辱了印度教教徒为理由也罚了款。所以说呢，现在麦当劳和肯德基等等的这种快餐店，他们在印度的产品序列中就只好加上了羊肉汉堡和素汉堡了。羊快餐被罚还只是小钱，但是像可口可乐、百事可乐等等接到的罚单就是几10亿美元了。理由是他们要用到大量的塑料瓶和易拉罐，破坏了印度的环境。同时呢，印度也给了他们另外一个选择，就是交出你们的配方就可以免罚。最后呢，百事可乐和可口可乐就只能乖乖的掏钱了。其实大家到网上去随便搜一下，就会发现印度给外企开的罚单不光数量多，而且金额也很大，真要讲的话可能几天几夜都讲不完。当然了，印度也有欺软怕硬的时候，一旦踢到铁板也会秒怂。比如说今年1月份的印度给谷歌开了130亿卢比的罚单，理由是说谷歌没有经过印度政府的允许，私下跟手机企业签订协议，要求对方确保谷歌产品和安卓系统能够占到主导的地位。本来呢，这个理由还基本是站得住脚的，而且欧盟之前也以这个理由罚过谷歌。可是没想到呢，谷歌在印度这里金融都快完成谍战了，萝卜章、假员工、假系统、拦截快递等等手段都用上，成功骗到300亿，还把京东、诺亚等等知名公司都给拉下了水。最后要不是 A 股六亲不认，谁都不卖账，让设局的人栽了个大跟斗，这个骗局可能到现在都还没有暴露呢。所以要说真还得是 A 股啊，专治一切不服。设这个骗局的人是个叫罗静的香港女人，她的商业眼光还是很不错的，很早的时候就签下了 NBA 的国内独家品牌授权，还有变形金刚、功夫熊猫等等 IP 的国内授权。她之前还买了2家上市公司，分别在香港和新加坡上市，被人称为诚星系。这个诚星呢，有一个业务就是跟京东、苏宁们合作，帮他们去上游采购商品，等京东们卖了商品之后呢，再结账，做中间商赚差价。那这种模式之下呢，就会形成对京东和苏宁们的应收账款了。注意哦，这个应收账款就是关键了。这个业务要说起来，虽然赚钱比较少，比较慢，但是是实打实的赚钱业务嘛。但问题就是，罗美女买上市公司的钱很多是借的，搞到资金链比较的紧张。那罗老板就想到了，京东们的应收账款是可以拿去做抵押融资的，如果在应收账款上面造个假，先把钱借出来，赚到钱再还回去，不就可以完美的借鸡生蛋了吗？于是好戏就开始上演了。首先他刻了2颗萝卜章，一个是京东的，一个是苏宁的，再用假章做了很多的假合同，然后呢就拿这些合同去找诺亚财富融资。要说这个罗老板真是有远见啊，人家多年前就组了个木兰会，搭了个女老板的圈子，里面有董明珠、国美的杜鹃，还有诺亚的汪静波等等的大佬。诺亚一看熟人上门啊，好说好说，接下来就开始走流程了。第一步
就是要去京东跟苏宁的办公地对接核实。然后罗老板怎么搞呢？他就安排了几个人带着假的工牌，拿着访客证混到京东里面去，再带着诺亚来访的人到办公区里面去转了几圈，参观了一下，然后还搭了一个假系统，完全模仿京东、苏宁的后台数据库，全流程造假，反正愣是给糊弄过去了。那你说，在京东的办公室里又上了你的系统，诺亚应该信了吧？别着急，诺亚这边还需要再发快递去书面确认，那这个怎么搞呢？于是呢，罗老板居然又安排了人把这些快递给截胡了，然后自己盖上了假章再给寄回去了。同时呢，他又给诺亚负责这个项目的总监塞了200万。最后呢，诺亚就拿到这个假的应收账款发产品，憨呲呲的帮罗老板融资了上百亿。发现这个模式能走通之后，罗老板就复制粘贴呀，用同样的方式又找到其他的金融机构。